这个腹式呼吸啊，实际上是内脏的按摩。腹式呼吸在吸气时腹腔隆起，横膈肌下降；吐气时腹腔收缩，横膈肌上升。这与我们日常呼吸的方法正好相反。普通人日常的呼吸方法是胸式呼吸，主要是肋骨和胸腔为主的呼吸方式，而腹式呼吸是以横膈肌运动为主的呼吸方式。区别就在于横膈膜运动方向和幅度的大小，膈肌运动幅度增大，就会推动挤压腹腔内脏，使其蠕动，就如同为内脏做按摩一样。陶景良说，练习腹式呼吸时，需要在安静环境中放松站立，以下腹部为意识和受力的中心，在呼吸时用意识缓慢引导气息沉至丹田，腹部隆起，感觉气息好像充满胸腔和腹腔。呼气时收缩腹部，均匀吐气，这样呼吸一次的时间大概在15秒左右。像陶景良一样练习腹式呼吸的方法只是其一，我们采访的第2位腹式呼吸练习者，则有着他自己的独特方式。卢国文，中国传媒大学音乐与录音学院教师，师从于意大利歌剧院院长、声乐大师米兰达·费拉罗教授。因为10年前得过这个肿瘤，就是不治之症啊。所以身体里头，我现在里头呢，比如说胆也没有，胃也没有，我这个身体是没有胃没有胆的。手术最好的状态是什么呢？说最好的状态，第一保命，但是我现在恢复到比原来的工作量、原来的状态还要好的状态里头。这个跟自己的这个唱歌，当然唱歌里头说就跟气息练气有很大的关系。卢国文所说的练气，就是腹式呼吸的一种。通过唱歌的气息训练，不仅帮助他身体恢复，同时带给了他一种积极快乐的心态。以前卢国文只是为了专业需要练习，现在他也把腹式呼吸作为一种养生法练习。陶景良和卢国文都说，腹式呼吸对增强内脏功能、调节体内平衡起了重要作用。那么，练习腹式呼吸会给我们的身体各项指标带来什么变化？为此，我们来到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找到了一位对腹式呼吸有着深入研究的人。巧的是，我们发现他也是长期练习腹式呼吸的高手。刘宁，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针灸科主治医师、医学博士，他自幼习练内家拳，而内家拳就是以腹式呼吸为核心的健身方法。长期练习腹式呼吸的人，肺活量会比普通人要大。根据专家建议，我们用吹气球的方式来做个测试。规则是每个人只用一口气吹起气球，然后用尺子测量气球的周长来比较大小。我们请到的5位参与者都没有练习过类似的呼吸方法，分别处于20岁到60岁5个年龄段。最后测得的气球大小将与练习多年腹式呼吸的陶景良和刘宁大夫进行比较。这个有61.5，是47，因为陶老师的比我还大一点儿，在51只有37、46、53，在49有42。很明显啊，这么一比较，你们20岁和30岁的还不如我们70岁的老爷子气量大哈。陶景良虽然年龄最大，但成绩并不逊色，甚至超过了20和30年龄段的2位参与者。而刘宁大夫也不负众望，以61.5厘米获得冠军。那么肺活量呢，有先天的因素，还有后天因素，比如说长期坚持慢跑的人，或者长期坚持锻炼游泳的人，或者像陶老这种坚持这个腹式呼吸，或者长期坚持内家拳的锻炼，可能呼吸的肺活量要比常人大一些。人的呼吸系统是整个身体运转的加油站，就像木炭燃烧的道理一样，人体的各部分器官也需要得到充足的氧气，才能够更好的工作。在进行腹式呼吸时，人体内部将会产生什么不可思议的变化？陶景良与我们一起来到医院的放射科，通过 X 光扫描来解开其中的奥秘。喘气。这个是在
是在1、2、3、4、5，第5。第5个，这时候正常呼吸，它没让深吸气啊。啊，这是正常呼吸的时候，对对对在第5节的那个下缘，下缘的胸椎下缘。对对对。3、4、5。来，腹式呼吸，您尽量吸。好，憋住气。好，非常好。哦，这个是在2、4、6、7，第7节。第7节的最下，哦，在那个地方，就是那个边儿的那个位置。这个位置吗？对。第5节的这个下边。整整下了2个肢体。第5胸椎的下缘，这是第7胸椎的下缘，都是一组。对对对，因为它长期练习腹式呼吸，它的膈肌下沉的幅度是非常大的。据刘宁讲，膈肌每下降1厘米，通气量就增大250毫升，相当于1听可乐的高度。由于胸式呼吸较浅较轻，负责气体交换的肺泡利用率只有1/3。通过长期腹式呼吸锻炼，使肺部充分利用，更多的氧气进入血液和各部分器官，让人精力充沛，达到祛病健身的效果。陈四涛是刘宁大夫的患者，75岁，近些年发现血糖水平不稳定。因为年龄较高，平时缺乏运动，1个月前，刘宁大夫建议他每天早晚练习腹式呼吸来辅助治疗。从肠胃这个这个每天2次，1次做10至20次的腹式呼吸。在练习时，腹部会有温热感，坚持1个月，通常就会出现明显肠鸣，便秘状况得到改善，胃口也会变好。对此，不仅是陈四涛，陶景良也深有体会。我从练了这个以后啊，大便非常正常，时间正常，形状也正常，也就是消化功能好。人们去健身房锻炼肌肉、骨骼，使其变强壮。我们的5脏6腑也需要适当的运动来保持最佳状态。腹式呼吸的运动范围包括了肚脐周围整个小腹腔，以及腹部表面其中穴的神阙、关元等下丹田穴位，这些穴位均为腹部脏器的反射点。因此，腹式呼吸可以很好的激发脏腑的功能，调节经脉气血流通，尤其对消化系统的蠕动排空有很好的加强作用。呼吸是一种非自主行为，大多数人只是不自觉地为满足身体的需要而呼吸。与之相反，腹式呼吸则是一种有意识的呼吸方式。在医院的内分泌科，我们将通过监护仪器看见我们的意识是如何决定呼吸的。现在还没有出来，它得充气以后才能测出来。下面这个是血氧饱和度，下面这个是呼吸的频率。哦，现在的呼吸频率是1分钟21次。1分钟21次现在。这是在我们普通的就是胸式呼吸下。对。那您试一试用腹式呼吸。随着陶老腹部规律的起伏，监护仪上的数字也在逐渐的往下减。刚才从10几次已经降到9次了。正常水腹呼吸每分钟4到6次。陶景良解释说，他此刻呼吸频率的降低，并不是刻意憋气的结果，而是通过精神放松，让意识来引导气息均匀缓慢的下沉。刘大夫以前用秒表粗略的测试过，大概是15秒每次，也就是1分钟呼吸4次左右。就是您需要多长时间能把它调整到您说的很低的？因为我刚才是自然呼吸，我现在开始是。随着监护仪上数值频繁的变化，刘大夫有意地开始了腹式呼吸。开始了多久呢？大约几分钟的调整，刘大夫逐渐进入了冥想状态。已经到4了。经过测试，刘大夫能达到每分钟只呼吸4次。刘宁大夫从5岁开始每天练习内家拳，腹式呼吸已经成为他最主要的呼吸方式。长期的锻炼使其膈肌的下降幅度加大，呼吸的深度变大，所以呼吸的频率就会变慢。据研究，呼吸频率的变慢不仅有效地调节体内循环，使人体内新陈代谢减缓，还能让人紧张的大脑得到充分休息，身心舒缓。陶景良通过每天腹式呼吸训练，使肝脏获得了充足的营养和按摩，
加速肝脏的改善。如今70多岁的陶景良，肝功能各项指标都非常正常。同样，腹式呼吸也帮助卢国文在身体和事业上都渐入佳境。永远气息在那个控制住，很低的声音呢，它都有音量的音色的。哟，气底下的声音它是很雄厚的。卢国文在做了胆胃切除的手术后，每天仍坚持练习唱歌，修身养性的同时，气息在他体内起到了调节作用，帮助他恢复了身体，重新站上舞台。据专家研究，自主神经调控人自觉呼吸，腹式呼吸则需要人体运动神经来支配。练唱歌就是一种很好的把意识和呼吸相结合的锻炼方式。古代医家发现，仿琴运动可以疏导气机，通过调神、调息、调刑法，把人体内存留的废气引导排出，使利于有益的气在全身流通。腹式呼吸在于长期坚持，每天早晚练习2次，每次做20分钟，每个呼吸维持在10至15秒。如果能够在环境清幽、空气新鲜的地方练习，效果则会更好。用意念稍稍把它领起，就像我挂那衣服，把它往上一挂一松，百会一领，整个身体脊柱一个放松的状态。吸气的时候，腹腔膨胀，腹腔鼓起；呼气的时候，自然下沉。也就是非常放松的站立，同时精神安静，做腹式呼吸。经过多年的探索研究，腹式呼吸在临床上作为辅助疗法，已经被国际上越来越多的人群所接纳，并取得了显著成效。现代生活节奏快，压力大，腹式呼吸可以帮助我们的心静下来，身体放松，呼吸变得均匀平稳，是一种简单又实用的健身好方法。